们今天水水出行中带肠粉们来到永康街吃早餐。我们现在在永康这边知名的金鸡母这间店，然后呢他们现在有全新的店面呢，会以咖啡厅的形式呈现，当然餐点会多非常多种。我现在肚子超饿的，我们赶快去那边点餐吧。好，我们的早午餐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呢，它其实是小餐包，它总共有11种口味，咸的有6种，甜的有5种。那你可以任选2种口味自己搭。那其他的小餐包呢，就是差不多我拳头的大小。因为我个人早餐的喜好就是喜欢吃咸的，那我就先吃这个溏心蛋老铺肉松。它里面这边是有夹肉松馅的，然后上面再加一颗溏心蛋。嗯，它的小餐包很香哎，然后溏心蛋没有那种蛋的那种腥味。我们来吃甜的好了，一个烤布雷季节水果，就是这个。然后它现在放的是草莓，超级可爱。它的那个烤布雷没有很甜，然后再搭配草莓，就是酸甜酸甜的滋味，整个非常的刚好。然后我觉得很厉害的是它中间的这个像鲜奶油的地方非常非常的绵，它是入口就马上像泡沫般的这样化开，这个很厉害。因为我自己是不喜欢吃甜的早餐，可是我觉得如果用这个当午的早餐我可以接受。那当然他们店里除了就是早午餐的这个餐点以外呢，也有附像下午茶的松饼还有甜点杯，那我们就去拿来吃。好，接下来这一道甜点呢，它是浓厚系可颂松饼。那为什么它会叫可颂松饼呢？其实它制作过程超级可爱，它是用一个很像可颂那个小小的，然后放到松饼的烤盘，然后下去热压之后就变成这样。然后它其实有3块可颂，中间呢夹了一个冰淇淋，然后再挤上这个鲜奶油。有看到一层一层的吗？很像可颂的那种感觉。嗯，它松饼很脆，口感非常有层次，就是真的是在像吃可颂这样。然后今天点的呢，这个是搭配草莓的，这算是季节限定，所以如果下次是别的季节来，可能是换不同的口味。接着在旁边这一杯看起来很像饮料的，但它其实不是饮料，它是甜点杯，非常的日系。但实际上呢，它里面就是加了蛮多台湾的元素，譬如说像现在看到这个黄黄的，有点像琥珀纹路的这个，它其实是茶冻。然后在上面呢，这个白白一颗一颗的，这个是客家团子。再来红色的这个部分呢，是黑醋栗雪酪。然后上面呢，它会再撒一个红色的粉，这个粉其实是洛神花粉。这个口味也是草莓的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草莓的在这儿。它也是季节限定雪酪冰淇淋，酸甜酸甜的，然后再搭配它的那个客家团子，客家团子不会很硬很 Q， 然后非常的香。嗯，会端端端，它现在沾满了雪酪冰淇淋，但其实它的颜色很漂亮，金黄色的。好的，台北的朋友应该早餐选择又多了一样，下次可以来到永康街金鸡母这边来吃看看他们的早午餐，下午茶也可以来这边吃。拜拜。